嗨，小姐姐，想问一下你在重庆租房多少钱一个月啊？我在重庆没有租房哎，是我自己买的房子。我们是做他人家自媒体的嘛，能不能去你们家看一下？这个是我们账号。哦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真的吗？你们家是什么样啊？我家就是砸了20面墙的粉色城堡。那不砸没了？欢迎来到我的家。哇，天哪，视野太好了，挑高一共有6米，真的太像一个粉色的城堡了。对，因为我从小就很喜欢粉色，足足有300平。我买下它，也就是因为这个原因。我刚刚一进来就看到你这个灯，好漂亮啊！这个灯是我自己做的，我做了半个月时间，花了多少成本啊？这10块不到可能。太牛了！这个也是我剪的，它有2个小耳朵，我觉得好像小猫咪，就把我家猫给画上去了。其他的猫也有，我家一共有10只猫。你一个人养10只，越养越多，越养越多。哇，真是！哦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OK， 你继续，你继续。这也太棒了吧！就是你直接把这油打掉，然后那个光是可以洒到这里哎。因为我感觉之前家里边不够通透，空气不太流通，我就一气之下把它砸了，就这种任性。这一面墙的画好漂亮啊，都是你画的吗？有一部分是我画的，有一部分是收藏的其他画家的。这一面墙最值钱的就是这一幅，小几万块。几万块？对，哇，这个好好看哦。它是装在盒子里的那种感觉，被压迫着，但是它又很顽强的生长，就像现实世界的人努力活着的那种感觉。这是一个花瓣桌，可以折叠的。买了一个长方形的板子，给它锯了，上面也是雕刻的。这个桌子太有意思了，好喜欢啊！其实也很便宜，几十块钱。果然有一双会创造的手，就是不一样。它就是成本很低，总共真的只花了1万多。1万多，300平哎。对，因为大部分都是我自己做的、自己画的，大头真的就是砸墙上面去了。所以这是我的牛马工位，这个光线真的巨好。这里真的是有一种俯瞰我的江山的感觉。我妈说你是不是晒黑了？我说对，因为我工位在这个窗户下面。那你要穿着防晒衣，戴着墨镜，但是莫名有一种喜感。这是一个什么空间啊？以前是一个卧室，这里是一面墙，然后把它砸掉了。咱们这是一个顶楼的复式。对。哇，你其他人的那个屋顶上全部种满了菜。没错，他们生活真的太充实了。坐在这里，阳光就直接晒到自己。对，可爽了，在这。不过你这个螺顶加大落地窗，家里会不会太热？买个靠谱的空调就可以了呀。就这一台吗？降温效果能行吗？那肯定啊，这是小米强劲风 Pro 空调，和2匹柜机差不多呢。这么厉害，降温速度怎么样？我做过攻略的，它的配置各方面都很强哎。用料还是双排的纯铜管哦。你看，还有超大的出风口和大的导风板。难怪我刚刚坐在那么远的地方也能感受到风。它还有冷媒动态调节技术哦，可以按需分配冷媒。很热的时候可以开个强劲模式，我泡个咖啡的功夫它就能凉快下来。等温度稳定下来，它还可以回收多余的冷媒，很节省电的。这么懂事儿？没错没错。你楼梯好原始啊！楼梯的扶手也是被你刷成粉色。没错，我觉得要一下子就能看到底的那种是我最喜欢的。这边是我的露台。哇，好大的一个露台啊！自己家就有一个户外的感觉。我还在这里画画。有没有人找你买你的画？比如说像这么大一幅的画，有3、4千，其实就能买到。画一幅画要多久？半个月，而且也得要看灵感哈。灵感来了，有些时候就很疯狂。你养了好多的植物啊！我还种的有番茄，是吧？这个稍微有点酸，但是我觉得这个皮它有点厚。好吃。这是你搭的吗？前业主搭的，我属实是捡漏了，就单价3000多，拎包入住，相当于是。哦，你现在是独居啊？对，我独居。你没有男朋友啊？没有。这也太爽了吧！这里就是我的卧室，哇，这就是我画的。天哪，一进门就是莫奈花园，感觉它有给你整个房子降温的感觉。这边就是卫生间，就像那种雨林里的星星一样在洗澡。你的拉屎搭子好多啊！我洗完澡就可以直接这样浇水，特别方便。你这个卧室多大呀？80平。哇，别人的一套房。对，这是我的一个衣帽间。你这个衣帽间都超大的。其实我有2个衣帽间，有一个衣帽间放的全是画，主要是画太多了，没办法。你好多画呀！这就是刚才我说的家里边最贵的一幅画，差不多10万块。天哪，都够一半首付了。那你是当时为什么会买这幅画呢？就很喜欢，我就要买下它。所以你的消费观是为自己的喜欢买单。对，其实很少买那种奢侈品包包啊什么的。对于画这种，只要喜欢，我都会去买它。就每天看着它就很快乐。
不过你们家小猫真的很喜欢待在这个位置哎。对，它们很喜欢在这晒太阳。夏天我怕它们中暑，空调都是天天开着的。哇，那它们得用不少电吧？不会啊，我有算过的，这台挂机是越用越省电的，一年可以省200多哎。我真的还没有买过小米的空调哎，听说服务还可以哦。挺好的，像我装这个挂机，送新机、拆旧机、安装都可以一步到位，可以10年免费包修哎。他们还有一个数字抽真空服务，装完还可以在手机上直接看到报告，抽的干不干净，一目了然，特别省心。真是不错呢，对吧？